说到末世主到底会怎么来，多数弟兄姊妹根据圣经上说的，他们要看见人子有能力，有大荣耀，驾着天上的云降临，认为主再来肯定是带着荣耀驾云降临。但有的弟兄姊妹对此却感到困惑，因启示录预言说，看哪，我来像贼一样，若不警醒，我必临到你那里，如同贼一样。这些经文明确预言主来像贼一样，那应该就是在人不知道的时候主就来了。如果主驾云来，所有的人不都看见了吗？那主像贼一样来的预言又怎么应验呢？这在很多人心中都是个谜。针对这些问题，我们一起来交通一下，帮助你明白主像贼一样来的真意。像贼一样来，除了指主再来的时间没人知道，另一方面也是指主再来是以人子的方式隐秘降临说的。关于主再来以人子的方式的预言，圣经上有很多处，如你们也要预备，因为你们想不到的时候人子就来了。因为人子在他降临的日子好像闪电从天这边一闪，直照到天那边，只是他必须先受许多苦，又被这世代弃绝。这些预言中都提到了人子，一说人子就是指从人而生，有正常的人性，如果是灵体就不能称为人子。就像耶和华神是灵，不能被称为人子，主耶稣复活后也不能称为人子。只有道成肉身的神从人而生，成为普通正常的人，生活在人中间，才能被称为人子。就像主耶稣一样，他是神的灵所道成的肉身，有正常人的吃穿住行，实际的生活在人中间，就被称为人子。另外，经文中还提到，必须先受许多苦，又被这世代弃绝。只有神道成肉身隐秘来做工，才会受苦。如果主是以复活后的灵体驾云公开向人显现，谁还敢抵挡定罪呢？肯定都俯伏敬拜了，那就谈不上被人弃绝，也不会受任何的苦了。所以经文中提到的人子来，人子降临，是指主末世再来要道成肉身说的。就是因为神道成肉身来显现做工，外表普通正常，人认不出他就是神自己。神的显现做工对人来说才是隐秘的，比喻成像贼一样来就完全合适了。如果主再来是以复活的灵体驾云公开向人显现，人都认识他，就不能说成是像贼一样来了。从中看到，主再来是以道成肉身成为人子的方式向人显现，这才完全应验了主来隐秘降临的预言。可能有的人会说，圣经上预言了主来是像贼一样道成肉身隐秘降临，可也预言了主来是驾云降临公开显现，这两种方式看起来好像是矛盾的。事实上这些预言没有矛盾，都要一一应验，只是分先后。也就是说，主来是先在灾前道成肉身隐秘降临，灾后再驾云公开显现，这与主末世再来要做的工作有关系。我们先来看几节经文。主耶稣说，我还有好些事要告诉你们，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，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，他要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。
因为他不是凭自己说的，乃是把他所听见的都说出来，并要把将来的事告诉你们。弃绝我不领受我话的人，有审判他的，就是我所讲的道，在末日要审判他。还有彼得前书四章十七节说，因为时候到了，审判要从神的家起手。约翰福音十七章十七节说，求你用真理使他们成圣，你的道就是真理。从这些预言中看到，末世主再来还要发表许多真理，把我们以往所不明白的都告诉我们，还要做一部审判从神家起手的工作。因为我们违背律法的罪，虽然得到了主的赦免，但主并没有赦免人的撒旦本性，狂妄自大、弯曲诡诈、自私卑鄙等撒旦性情还在我们里面根深蒂固，支配我们身不由己的犯罪。就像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凡事都想一个人说了算，临到不合意的事就动血气，为维护个人的利益还能说谎搞欺骗，临到灾祸还会埋怨神，甚至背叛神等等。这就说明我们没有脱离罪的捆绑，还需要神做工彻底洁净我们的败坏。所以主再来是先在灾前道成肉身隐秘降临，实实际际地发声说话，在主耶稣救赎工作的基础上做一部除罪的工作，使我们罪性得洁净，成为顺服神、敬拜神、合神心意的人。在神隐秘降临做工期间，聪明童女认出了神的声音，归回到了神的宝座前，这就应验了圣经的预言。半夜有人喊着说，新郎来了，你们出来迎接他。看哪，我站在门外叩门，若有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，我要进到他那里去，我与他，他与我一同坐席。他们接受神的审判工作，败坏性情就能得着洁净变化，在灾前被神做成得胜者，这些人都是最有福的人。而那些愚拙的童女，不听神的声音，不寻求考察神的做工，甚至还论断定罪神末世的审判工作，这些弃绝基督的人就被显明淘汰了。这样主耶稣预言的稗子、麦子、山羊、绵羊也就分开了。等神在灾前做成一般得胜者之后，神道成肉身隐秘的做工就结束了，也就是主像贼一样来做工的阶段结束了。之后神才会驾云公开向万民显现，降下灾难，开始赏善罚恶。那些曾经定罪抵挡神的人，看见自己抵挡的正是主耶稣的再来，就该哀哭切齿，捶胸倒背了。这就应验了主公开驾云降临的预言。那时人子的兆头要显在天上，地上的万族都要哀哭，他们要看见人子有能力、有大荣耀，驾着天上的云降临。看哪，他驾云降临，众目要看见他，连刺他的人也要看见他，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他哀哭。所以说，我们必须在灾前迎接到主，接受主隐秘降临的做工，才有机会被神做成得胜者。否则等到灾后主公开驾云降临向我们显现，那时我们再迎接主，那就该哀哭切齿，一切都晚了。所以当我们听到有人见证主回来时，得具备一颗谦卑寻求的心，看看这道是否有真理，是不是神的声音。
如果确定是神的声音，那就应该赶紧接受，这样我们才能在灾前迎接到主的再来，与主同赴筵席。正如经上记载，看哪，我站在门外叩门，若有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，我要进到他那里去，我与他，他与我一同坐席。